他脾气暴躁，个性鲜明，是最具进攻精神的先锋官。他横刀立马，驰骋疆场，是统帅大军的天才。鲜明的个性和超人的胆略为他赢得了热血豪胆的美名。他不是一个好人，但绝对是一名好将军。他就是二战时期让纳粹闻风丧胆、作战凶猛彪悍的美国四星上将乔治·巴顿。1885年11月11日，乔治·史密斯·巴顿出生于美国西海岸加利福尼亚的一个军人世家。然而优越的生活环境却没能阻止病魔的降临。小巴顿出生不久就患了一场大病，从而留下了先天性阅读失常的病患。1904年6月，巴顿进入西点军校。他在第一学年的文化课考试中，因数学连考三次不及格而被留了级，而阅读失常症导致他的英语水平极差，种种原因致使小巴顿偏科严重。而巴顿之所以对这些学科不感兴趣，纯粹是因为他的个人理念。在他看来，到西点读书是为了当军人，而不是当秀才。所以在这个理念下，尽管他知识课程极差，但在训练、兵法等课程方面名列前茅。他把主要精力都用于锻炼身体，时刻等待着战争的召唤。其剑术更是一绝，甚至击败过法国击剑冠军，从而获得了美军第一剑术大师的美誉。正所谓时势造英雄，巴顿生活的时代正是资本主义矛盾尖锐化、美国开始对外扩张的时期。就在天生好战的巴顿渴望战争、渴望大展身手之际，战争爆发了。1916年3月9日，墨西哥将领比利亚率先袭击了美国新墨西哥州的哥伦布城，杀死了17名美国人。美国当即派遣名将潘兴将军对比利亚武装进行惩罚性远征。巴顿有幸追随潘兴将军奔赴墨西哥战场，深深地领略到了战争的魅力。但狡猾的比利亚与美军展开了游击战，美军四处搜索却不能取得进展。一筹莫展之下，巴顿在未得到上级允许的情况下，带领14个人、3辆汽车突袭墨西哥人的主要基地萨尔迪约牧场。在战斗中，巴顿意外遭遇了比利亚的得力干将卡德纳斯。当时他距离卡德纳斯9米，手拿左轮手枪的巴顿一枪打穿了卡德纳斯的右臂。慌乱之中的卡德纳斯转身就跑，而巴顿的第二枪直接打穿了卡德纳斯的右肺。剧痛难忍的卡德纳斯奋力奔跑，但凶狠的巴顿接连换枪，打出20多发子弹。在后来验尸的时候，卡德纳斯身中30多枪，可见巴顿有多凶狠。1914年一战爆发，巴顿当即申请离职参战，去支援大洋彼岸的法军，随着潘兴将军驰骋在欧洲战场上。但在这片辽阔的土地上，美国人认识到了坦克的巨大威力。巴顿奉命组建美军坦克部队。生性好战的巴顿对这种陆军杀神极度感兴趣。就这样，巴顿成为美军装甲兵的创始人，并在一战中大展光彩。但巴顿真正的人生高光时刻是在二战之中展露无遗。1941年，日本偷袭珍珠港，美国正式参加了第二次世界大战。年过半百的巴顿终于听到了他期盼已久的战争召唤。盟军的第一个进攻目标是维希政府控制下的北非。1942年11月，在代号为火炬的登陆行动中，巴顿开始了他二战中的第一次精彩亮相。火炬计划是盟军第一次大规模登陆作战。10月8日，担任战役主攻方向的巴顿军团在横渡大西洋后，从萨菲、穆罕默迪亚和费达拉抢滩登陆，但炮火和重型装备大部分还没有被运上岸，特别是与直布罗陀司令部的艾森豪威尔失去联络，部队只能留在海滩上背水而战，部队随时面临着覆灭的危险。危机关头，巴顿临时决断，在没有得到上级同意的情况下，直接改变作战计划，强行突击，攻打北非重镇萨布兰卡，硬生生在没有炮火覆盖和炮火支援的情况下大获全胜。在后来部下问起违反命令的问题时，巴顿大手一挥，赢了就什么都可以摆平。巴顿是一位宿命论者，他一直觉得自己是罗马角斗士、迦太基战士、凯撒军团士兵、北欧维京海盗这些古代铁血勇士的后世轮回，而且每次不是在沙场上死于砍头就是箭伤。他在日后战争中纪律严肃、杀伐果断、奖惩分明、痛恨懦弱。他要求部下保持军靴锃亮，不允许掉一颗扣子。巴顿在军事训练时对士兵特别苛刻，甚至到了残酷的程度。他说，训练时美国大兵多流1加仑的汗水，战争时就少流1加仑的血。巴顿特别注重培养士兵的作战技能与勇气，发自内心的厌恶胆小鬼，以致在后来的1943年8月10日视察西西里战地医院时，打了一个被他认为是胆小鬼士兵一耳光。打耳光事件引发美国舆论大哗，巴顿也因此失去了诺曼底登陆后指挥欧洲战场美军所有地面部队的机会，只能在自己前副手布莱德利手下屈就集团军司令官。但他依然深受士兵爱戴，他的名言是，军人最好的归属是在最后一场战斗中被最后一颗子弹打死。老长官潘兴则亲切地称巴顿是美军中的土匪，这样的称呼是巴顿在欧洲战场上实打实打出来的。在后来的欧洲战场之上，1944年12月
至1945年1月阿登战役后，在横扫德国的大纵深作战中，巴顿率领的第三集团军推进极快，德军统帅的命令是巴顿的部队推进到哪里就把防线设到哪里，而盟军总部也是对进展神速的第三集团军可能暴露侧翼忧心不已，这样敌我双方都发出了制止巴顿的呼声。欧洲盟军最高统帅奥森豪威尔正是在希特勒发出遏制巴顿命令的同时下达了同样的命令，这无疑是整个第二次世界大战中最不可思议的咄咄怪事。同样大战期间最困扰巴顿的问题不是德军的顽抗，而是总部的制约和汽油短缺。为了弥补短缺，巴顿就下令士兵到路上截获友军汽油运输车辆，或者直接到友军部队油库和坦克里偷油。他对第三集团军装甲军长艾迪的命令简单粗暴，你必须尽快动身继续前进，直到发动机油干低尽，然后步行前进。真他妈的，每次巴顿军团的停止进攻都是因为第三集团军一滴油都没有了。从1942年11月7日巴顿指挥美国远征军在北非摩洛哥卡萨布兰卡奥兰海岸登陆打响火炬行动，到1945年5月6日巴顿指挥的第三集团军结束在德国腹地法兰克福附近最后一场战斗。巴顿先后指挥实施突尼斯战役、西西里战役、横跨西欧战场的法国作战、阿登战役、突破德国西壁防线、强渡莱茵河、挺进易北河等重要战役。他指挥的美军横渡大西洋，从北非摩洛哥登陆，穿越撒哈拉大沙漠，过地中海，跨亚平宁半岛，跳过英吉利海峡，穿插整个西欧平原，解放了法国、卢森堡、比利时、德国、捷克斯洛伐克、奥地利的大部分领土。巴顿军团始终保持着高昂锐利的进攻姿态，以狂风暴雨之势急速猛进。即便1944年12月16日盟军在阿登突出部遭遇德军突然大规模反攻，巴顿集团军也是第一个站住阵脚正面迎敌。在西欧作战期间，巴顿集团军造成德军死伤144万人，其中死47500人，伤115700人，俘虏128万人。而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巴顿自己伤亡总数16962人，其中死27104人，伤86267人，失踪18957人。从1944年6月到1945年5月281天的远征欧陆期间，巴顿集团军35万兵力在大多数时间保持着直线距离75到100英里宽的战线，最长时约200英里，解放或占领了12000多座城镇和村落，人口在5万以上的有27座。正因为这一系列用铁与血打出来的光荣战绩，巴顿在对第三集团军的士兵的演讲中才非常骄傲地说道，等战争结束，你们这些男子汉回到家以后，你们就有资格说一件事，30年后你坐在壁炉边，你膝盖上的孙子问你，你在那场伟大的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都干了什么，你可以直视他的眼睛说，孩子，你爷爷当时正在和伟大的第三集团军还有乔治巴顿并肩作战。1945年10月7日，第三集团军在占领德国巴特特尔茨，巴顿将军在此做最后一次报道。他在告别演讲中说道，一切好事都有尽头，到目前为止我所经历最美好的事情是我荣幸地指挥过第三集团军。演说完毕，巴顿抑制住眼中闪烁的泪花，他把这一生最感自豪的东西，第三集团军军旗，交给了继任者特拉斯科特上将。军旗上是第三集团军著名标志，一个由红蓝色围绕的大型白色 A 字。对于一位将军而言，最大的奖赏与安慰不仅仅是赢得战争胜利，更是在于赢得战争胜利的同时尽量少牺牲士兵的性命和少流血。苏联红军、白俄罗斯第一、第二方面军、乌克兰第一方面军162个师，共250万部队，光在1945年4月16日至5月2日发动柏林战役期间，伤亡就达30.4万人。巴顿在活的时候就已经成为传奇和历史。结束战争生活的巴顿，在日常生活中依然保持着军队中的思想、个性、作风，甚至应邀参加美因茨的莱茵河大桥通车剪彩，部下递给他一把剪刀，被他轻蔑地拒绝了。他咕咕哝哝道：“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裁缝师傅吗？他妈的，给我拿把刺刀来！”一位铁血好胆的男儿，一位除了战争以外无以为他的职业军人，一位统帅千军万马、踏遍半个地球的不出世的战将，在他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然而天有不测风云，二战炮火刚刚平息，美军在非洲和欧洲战果最多、战功最大的四星上将乔治巴顿突然遭遇一场离奇车祸，死在医院。1945年12月9日，他在德国曼海姆所遭遇的一场车祸，巴顿和他的参谋长霍巴特盖伊少将最后一次去打猎，巴顿坐在右后座，车上就是他们三个人加一条猎狗。那个军士开着一辆吉普随行，一辆卡车从对面开来，离他们车不到6米时突然转弯撞过来，巴顿被习惯性向前甩去，头部重重的撞在司机座后面降得很低的隔板玻璃上，额头上的头皮掀起，创口在眉骨上方大约3英寸处，颈椎断裂。那天车上究竟发生了什么，至今是个谜，但无数人认为这是一场
赤裸裸的谋杀。巴顿乘坐的是一辆1983年出厂的凯迪拉克高级轿车，车内宽敞，车身防御坚固。他们行驶的公路有两条车道，路上车辆不多，道路笔直，一眼可以看出半英里远。而那辆2吨半军用卡车是在接近巴顿座驾时突然几乎90度急转弯，车身一下横到凯迪拉克前面将其掀翻，而巴顿更是在随后送医过程中不治而亡。但至关重要的是，车祸后人们给两辆车和两位司机都拍下了照片，但唯独没有人给巴顿将军拍下照片。或许拍了，但是消失无踪，以致人们至今都无法对证。回顾巴顿的一生，他在战场上作战彪悍，永不防守，他是活在上个世纪的传奇。但如果我是一名士兵，我希望碰到这样的将军，不是为了流血杀人的狂热，而是为了身为军人的荣耀。只有他可以最快的结束战争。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是权力者游戏，我们下期节目再见。